这是你在外面的名号。谁呀？你又在外面有别的名号了？没有。你在外面给别人当姐姐？没有哦。你在外面有别的狗了？我最多在外面给别人当老婆，怎么会给别人当姐姐呢？讲这种话，烦人的很，是吗？如果我姐姐在外面给别人当姐姐，你们一定要告诉我啊！皮蛋上链接啊！这都还没有那个，我都还没有吃上一口。对呀，皮蛋的魅力这么大吗？皮蛋真好吃，要不你这碗给我吃吧，小鹿肯定吃不了，这个太辣了。可以好。了，姐姐入镜吃了啊，你给我就吃一碗，太辣了，他用特辣拌的这一给我用。你们都不许吃，吃我的，别说了啊，两个人都别吃。还让你给他用萝卜酱给他拌一对呀，碗给，我拌碗你西不要用特辣的给他拌，特辣的太辣了，他吃不了，哇塞，他完全不理我。什么意思啊？遇到能回答的问题，你又不说话呢？皮蛋怎么烧的？皮蛋我们没有烧，来给大家1分钟做一盘菜，拿碗盐。1分钟做盘菜啊，姐妹们，我是真想吃这个菜，妹妹，我真的超爱吃。小龟给我装一碗干饭。哇塞，好，那行嘛，这个让你们做一下皮蛋好不好？看着太香了，对不对？看我们家皮蛋全部都是牛舌的，特别好吃，很鲜很鲜。松花土鸭蛋，看到没有？手上了。别滴我手上，不滴我手上，姐妹流心们，特别特别的状态的鲜，全部都是流心的。每一个都特别特别的鲜，姐妹们，爱不爱吃皮蛋？我跟你讲，你平常在外面买的，老会问他有没有铅，对不对？我们家是无铅的，而且吃的你就空口吃，没有一点问题，一点儿不拉嗓子，一点儿都不会臊你自己的嘴巴的，好不好，姐妹们？特别特别香。来，拿个萝卜酱，萝卜的，这个给你们拌一个。色用微辣给他拌。小趴菜。好的，宝宝，好的，允珍，好香好香，来吧，姐妹们，现场就给你们不拌一个。涩嘴啊，无不涩嘴铅工艺的，姐妹们。无铅工艺的啊，咱家皮蛋，俺们家的皮蛋无铅工艺，好好吃，巴适的拌，姐妹们，你认准俺们家啊，俺们家去年就开始卖皮蛋了，那皮蛋卖老好了，拿回家直接空口吃没有问题，直接配上我们家辣椒酱，这么凉拌一下，就是一份非常美味的凉拌皮蛋，特别特别香，姐妹们看到没有？看到了。就好了，菜做好了，绝不绝？对。就这么一碗皮蛋，就是已经全部都做好了，放这儿吧，宝宝。好。哇塞哇塞，来再给我整点辣椒酱，我爱吃辣椒酱。你给我，哎呀，好，稍等一会儿啊。忙的呀，我真的忙晕了。小辉，你这个是用特辣拌的吗？对，对啊。那我吃这个特辣拌的。哇塞，姐妹们看一下这个皮蛋香不香？小葵花给我整点葱花，小露露给我整吧。哇塞哇塞，你看一下这个皮蛋香不香？特别特别香啊！这个皮蛋空口吃没有一点问题的啊，直接拌着吃都可以。姐妹，你平常在外面买皮蛋，像我们家这样的有没有手电筒？来，给我拿个手机，打手电筒，我让你们看一下我们家这个皮蛋好不好？姐妹们，你手电筒呢，宝宝？手电筒看不着是不是？怎么回事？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，姐妹们？看到没有？看到我们家这个松花没有？看到了。宝宝，一个就够了啊。不整的，看到没有？全部都是这种松花的，瞅见没有？瞅见了。瞅见这个松花纹样没有？特别特别漂亮，特别特别好吃。我们家这样子的一个松花土鸭蛋，姐妹们，你别看它个头没有别的鸭的那么大啊，但是很好吃，一点都不腥，一点腥味都没有，空口吃没有一点问题。在外面买这样子品质的一个皮蛋，一个得3块钱，对不对？是的。买16个是不是要48块钱？要的。今天在我直播间，姐妹们，我不说别的，直接给你上了，好不好？好。16枚直接破价，20块钱都不要了，13块9，到手真的16枚，给不给你？给力。完了之后，姐妹们没有尝过我们家皮蛋的，这里面随便拿2枚去试吃，喜欢你就留，好不好，姐妹们？来1号链接，刷新去哈。很好吃，很好吃。这是1号链接加2号链接拌的啊，姐妹们。特别特别香。这碗它是我的妹。好，姐。娘啊，特别特别香。哇塞，看到没有？那你把那个皮蛋给我举一下，我把这个挖进来，好不好？又重新拌一碗是不是？对，重新再拌一碗给姐妹们看一下。这个皮蛋真的很好吃啊，姐妹们，今天直接去拍13块9，到手16枚。皮蛋的话是可以放久一点的，放个半年都是没有问题的啊，姐妹们，常温保存，不用放冰箱，香香辣辣，就这么一碗皮蛋，你看看香不香？香，老香老香的，拿回家直接拌这个，姐妹们，肉都不换，给我肉都不换。来，再拿一碗米饭来。可以。这姐妹已经开始吃了，我再给露露弄一碗，然后我再拌一碗给姐妹们看一下，好不好？这个配粥，绝了，特别特别下饭，特别特别好吃。这个配粥是吗？哇塞，来我再拌一份，好不好？姐妹们。我再给你们拌一份啊，皮蛋全部都是流心工艺的，看到没有？
哇塞，萝卜的，我用萝卜拌的，姐妹们。还有